这那叶子瓜邪乎着的小炒肉，光浇饭好吃，它拌面它不好吃啊。先给这五花肉切成皮儿，鲜椒它斜刀切成一个劲儿一个劲儿。汽油烧锅，油热给这五花肉兑到里头，给多余的油分给它炒出来。蒜皮儿、姜末它兑到里头，炒香滴一勺豆瓣酱，豆瓣酱炒出红油，来点生抽提提鲜，来点老抽上上色，再兑点这蚝油。这味儿倍儿一下都出来了，真正个鲜椒递到里头，大碌碌的炒个五六七八斤，炒着你的个窗户大，你要是不给窗户能给你呛死。递点水，递水是浇面的时候它不稠，盐鸡精白糖调味，我这不是都妥。这水滚跟这面条下流，这面条下流弄筷子它和搅和搅，你这一不和搅它倍儿一下都塌成疙瘩。下手这面条这小炒肉焦到顶，你都说这美不美吧？没了你还叶整啥，赶紧抓住屏幕给咱递一递。